这是哪里的葡萄？秘鲁有紫黑葡萄，秘鲁的葡萄超大颗，超大颗的啦，1.8公斤呢，这么大颗，手大概这么大而已，比我的大拇指还要大颗。这个是哪里的？这是红葡萄，刚刚是黑葡萄，这个是红葡萄。哇塞，红葡萄好重哦。大一个耶，哦，牛奶蜜枣 ，Sun Kiss， 叫我直接把它弄进去啊。来，小心哦。不好意思。Sunkiss 莱姆，美国人叫莱姆，我们叫做柠檬，柠檬是黄色的，2.2公斤 ，Sunkiss。